要给你一个专门的截图，因此很重要啊，所以我放在旁边，你可以直接点就 OK 了。好，那这个呢是截图，也是编辑器，比那个Windows 的小画家好太多了，又不用钱，也不用安装，开了就有，所以它起来哦可以编辑旧档。例如，对老师啊，我刚刚用那个 Mastodon 截图的时候，有截一整张的哦。它因为一截就存档了嘛，没办法编辑，所以我就可以叫出来编辑，对不对？我就可以用刚刚的功能，1啊、2啊、3啊这样子，有没有？看啊，这个还可以跳号哦，这个还可以跳号啊，这个可以选择形状，有没有？就方形，可以选择形状，还可以选择底色。你要选择什么颜色啊？这样边框什么颜色啊？依照你的图案有没有？反正醒目就对了啦。好，第一步骤、第三步骤、第四步骤、第五步骤这样子，各位很累耶，所以要收钱啊。好，记住哈，咨询这个做讲义做这个使用手册是要收钱的啊。还有单独可以做说明文字，也可以给框、虚线、实心跟填满，这样就会进来哈。选颜色。所以它可以当编辑器哦。我刚刚这样讲，你有没有记一下？原来我们给你的这个叫 Pika， 这个软体叫 Pika。OK， 然后呢，它可以当截图器，也可以当编辑器，类小画家比它还优嘛。还可以裁剪哦，调大小啊，裁剪啊，有没有？这样子，对不对？我这个地方奇方剪下来。有没有剪下来？或者是，我框一个地方，其他干嘛呢？删除或者不要，这可以截取、储存、取消等等这种动作，或者是模糊，我框的部分就模糊，或马赛克，功能很多啦，比你想象的那个小画家还好很多好太多了所以。当然，我没有办法一一的讲解，我讲重点了这里面还多了一个取色器，干嘛？我们做网页啊，写在笔记本的取色器很重要，干嘛？因为客户说，林老师，我看到一个网站国外一个网站它的色调我觉得很美，请你把我的首页用那个色调，哇！糟糕，那个色调是什么色调？所以你要用这个取色器去取色，这样你就懂了嘛。RGB 是多少啦，或者是程式码是多少，有没有？直接按了就可以复制了，到时候程式码里面直接贴上就好了，颜色就一模一样。不然那个萤幕亮一点、淡一点，那你就会乱掉。再来，这里还有一个尺规，很重要哦。干嘛？来，我来示范一次我开启我的网页，他们说：“我看到某一个网站，我先把这个关掉看到某一个网站例如我们刚解释的，像别人用 Gina 去架设的这样的网站。他说：我想要知道它的宽多少，因为你要制作这个秀图，你要准备这一张照片啊，有没有？这一张 Banner 的照片。”准备多大？你用眼睛去看不准，所以要用尺。然后常说，同学拿尺来量，他就拿那个公分尺来量，那怎么准？所以要用这一种。这个呢，水平跟垂直，你就知道说，请美工帮我准备，高度呢是220 pixel， 然后呢宽度是多少？注意这个可以伸缩。宽度帮我准备950 pixel 的图，我要去套。来网站如果美工是你做，那要加钱的；美工是客户做，我们就报价就不用那么高。美工是你做，那要费用。所以像以这一张照片，他们的理事长
执行长，对不对？拍了一张照片，你要加这个字的，然后才会成为他们的 banner。banner 一张，对不对？就不好看啊。以后要为什么用 Java jQuery 会动轮播？那个要钱的，还要维护，要钱的啊。所以你要知道尺寸，而且要很精准的尺寸。因此，原来我们这里尺规，而且这里还有量角器，从角度到哪边是多少角度，都很好用的哈。量角器 ，OK， 好，现在请你，因为刚刚我们的那个浏览器的截图，区域跟整个页面的你会了，现在用我们这个单独的软体，干嘛？因为它的功能很多，尤其是刚刚的那个图章步骤的图章图章1、图章2、图章3几这样子步骤顺序的图章，这个就是它的优点。好，那其他的，请你课后的慢慢再去发现。我们课堂上提示的，都是为了我们整个课程我们要作为 CMS 商业网站架设，要结果。虽然我们现在网站因为刚开始课程刚开始嘛，网站还没有完成啊，所以先讲工具，所以你要知道能够制作这样的一个步骤啊。等你具备的能力了，将来你就有制造手册的能力，报价的时候那个价钱就要加进去了啊。